猫咪出现打喷嚏、流鼻涕了，摁着这几样在喂呀，多西、阿莫西林、苏诺，摁着就去喂，想过没有？这是个消炎的，它解决不了它呼吸的问题啊。就跟人感冒了，你要吃的是感冒药，消炎药是一个辅助的，这是第一个误区。第二个，那好，我不去喂消炎的，怎么办？我去给它滴鼻子。那人一样感冒了发烧，你去贴个退热贴，你是不是还是应该吃感冒药？是不是一样道理？鼻子不透气了，可以滴滴鼻子，通一通鼻子，根还是在感冒药。人是这个样子，猫咪其实一样，根源是什么？是抗病毒处理。正确的做法就像跟咱人一样，感冒药为主，消炎药为辅。猫咪也是抗病毒、修复呼吸道为主，消炎为辅。当然有鼻涕要冲一冲。